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 ，k 是整数了，而且这个方程式哈，它两个根都是正整数，那他问 k 等于多少？我们用那个根与系数的关系啊，两根之和等于 a 分之负 b 啊，就等负的这个叫二减 k， 两根之积等于 a 分之 c， 就后面这个负的二 k 平方减三 k 加二。好，那这个哈，这是正整数嘛，大于等于大于等于，所以这是大于等于二。然后这个哈，这是大于等于大于等于，所以这是大于等于一啊，好，大于等于一。那为了方便呢解哈，我就呢把条件放宽一点，就阿瓦贝塔哈大一点。那等一下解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哈再来挑答案。好，因为阿瓦贝这个大于等于一的话，它一定是大于等于。那我来解这个不等式，那我两边加个括号的话，就是二 k 平方加上三 k 减二啊，这小一点，那就可以因式分解。因式分解是二一二一啊，正的负的，所以啊，因式分解完要是二 k 减一啊，那乘以多少 ？k 加二，这是小一点。那 k 哈，它是小于二分之一，啊，大于多少？大于这个负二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哈，k， 因为 k 是整数嘛 ，k 它有可能等于零或负一啊。然后呢，你还要带回去哦，带进去看它会不会哈，大于等于一。零带进去的话，没有错，大于等于一啊。负一带进去的话，这道是负二，啊加上三加二，这也是大于等于一，所以这个两个呢解哈、哦、都满足大于等于一啊，好，好，那我们先来看呢第二个限制条件，第二个限制条件哈、哦，它是二移过来，哦就是二个零大于等于 k 啊，也就 k。小于等于零，哦 ，k 小于等于零 ，k 小于等于零，而且哈、哦、，k 可能等于零或负一，那零跟负一呢都满足这个限制条件，所以答案就是 k 等于零或者负一啊。